你感觉好一点了吗？我没事。你在哪儿呢？我现在在祠堂里面。你怎么进去的呀？啊？谁让你自己跑进去的呀？我不想看着你再折腾自己了。我现在已经通过一个管道进到祠堂里面了。这里面很宽敞。里边什么情况？孙孙，这样吧，我们两个打视频电话。你能看见吗？能。小白，小白，怎么了？现在没事了。我刚刚听到一些奇怪的声音。小三爷，你看见了吗？这里有个密室。
看见了，这是一具成年人的尸体。怎么可能？这里面怎么可能有大人呢？只可能是一种原因。这个人大乔进去之后，一直到死都没有出来过。小三爷，你看，这上面的字迹和墙上的警告一模一样，应该都是死掉的这个人写的。李泽林、杜明秋、周远。小三爷，这些纸箱上面都写着碰过魂瓶的死者的名字。魂瓶一冲，契约生效，6人必死。如有不从，由你代劳。好像是有人跟杜明秋他们签了什么契约，然后让他们去做什么坏事儿。我明白了。啊？你明白什么了？杜明秋在撒谎。当年子策根本就不是什么都没发生，而是大有乾坤。这具尸体在死之前控制了每一届的仓管，然后向这些小孩发布命令，让他们帮他做事情。可是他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这样，小白，你在里面非常不安全，你把资料收集好，赶紧出来，我们见面再说。好。怎么了，小白？小白，小白！小三爷，不能怪我，是你们自找的，不能让你们活了，不能让你们活了。队长，快点给我开了！吴贤，都怨你，你非要查这个事儿。
什么？什么？师傅，你没事吧？啊？没事。你去找人帮忙，我去追杜明秋。出事了！出事了！子仓，出事了！出事了！快！出事了！出事了！快！出事了！杜明秋！放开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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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还想跑到哪去？你到底是干什么的？啊！我躲了这么多年，你一来就要把所有的事情全部都翻出来。你自己一错再错，错到最后，连你自己哥哥性命都要抢。子仓老大跟你们约定好了，你们离开子仓之后，但凡看见魂瓶，就必须马上了结自己的性命。如果有人不愿意自杀怎么办？那个小仓管就会奉命出来杀了他。你不想自杀，也不想被杀，然后你就杀了自己的双胞胎哥哥，让他们以为你已经死了，来骗过他，对吧？你怎么什么都知道？我怎么什么都知道？我跟你说，杜明秋，但凡是你做过的事情，你就算瞒得再好，终究有天会被别人发现的。我是不情愿的。子仓的那个人是谁？他跟你们约定了什么？子仓当年到底发生了什么？那个人自称是子仓的第一代仓管。我第一次进入子仓的时候，以为子仓里只有我一个人。成年人，他需要我出入子仓帮他做事情。他会不断地交给我一些任务让我去完成，还威胁我，如果不听他的命令，我就会死。终于有一天，我在子仓里碰见了子仓的上一任仓管，我找到他，
向他询问子仓里的事情，但是他什么都不肯说，似乎很害怕。我帮他做事情，偷东西，私藏存进来的货物，篡改存货记录。我不知道他为什么要这样做，我知道这些事情都是坏事。他一直躲在子仓里，在谋划一件非常大的事情。大计划就要开始了，你也是这个计划的一部分。我们都将成为伟大的人。在这个计划要开始的时候，我们不允许有任何差错。所以，当这个魂瓶出现的时候，说明计划已经开始了。你必须立刻自杀，抹去我们存在的一切痕迹。直到那一天，我才明白，为什么上一任子仓的仓管那么害怕。在我临走以前，他又把我带到那个魂瓶面前，让我对着魂瓶发一个毒誓，不管长到多少岁，都不能说出子仓里有他这么一个人。而且，在子仓以外的地方看到这个魂瓶后，就要自杀。我知道我的死期快要到了，我不想死。那个人的大计划是什么？我不知道。是啊，那个人大计划到底是什么？快！那段时间的记忆我都记不住了，我对那个计划没有兴趣，我只想活下去。小仓管已经被送到医院了，医生说会给他做复健治疗，不会有事的。杜明秋已经被警方带走了，警方很感谢你的协助。还有，小仓管清醒以后也要配合调查的。这个事情总算是了结了。所以这个自称自己是子仓第一任仓管的人，在里面控制了几代仓管，并且进行了一个很大的计划。后来子仓要关闭了，他没有办法，就把最后一任仓管，就那个小仓管，给他服用药物，让他无法长大。而且这个小孩还听从了他的命令，从子仓出来，潜进魂瓶，找到当年所有参与计划的仓管，并确认他们都已经死掉了，是吗？对，你说的没错。但是现在这个案子虽然已经了结了，我还是没弄清楚他们的目的是什么，这个计划的内容到底是什么？其实我知道。你知道？你为什么知道啊？你这个人怎么不按常理出牌啊？一般人都会问我知道的是什么。我们两个一块查魂瓶查了这么久，查了半天，终于查出结果了。结果你跟我说你早就知道了。说实话，你是不是故意引我来查这个魂瓶的？你什么呀？算了，反正你是不是故意的，我也无所谓。但是接下来，我问你的问题，你必须马上回答我。第一，你为什么知道这个计划？第二，这个计划的具体内容到底是什么？小三爷，你一直这么强势。对啊，我就是这么强势啊。说。好吧。其实关于十一仓有一个传说，我相信你曾经肯定听说过。十一仓从来没有丢过东西，只要是存进十一仓的东西，如果不是存货人来取，是不可能离开的。但是，有一个特殊的案例曾出现过。有一个货物在存进来之后，突然自己就消失了。这个货物很特殊，它是一个自愿被存进十一仓的人。
而现在十一仓的所有鬼祸，由此而引发的怪事，都发生在这个离奇的消失事件的前后，所以大家认定这些事情都是有关联的，而且这背后一定有一个很大的阴谋。有人自愿被存进十一仓，什么人啊？这个人你认识，就是吴三省。我曾说，没错。当你查清楚魂瓶之后，这个传说就有了基础。我相信这个阴谋是真实存在的。等把这些事情都解决以后，我们就能查到背后的这个阴谋，就有你三叔的消息了。然后呢？你说了半天，你也没说到底这个计划是什么呀？我去上个厕所，你组织一下语音，接着编啊。我没编，我把我知道的都告诉你了呀。听说你解决了鬼火魂瓶，这是给你的奖励。其实，我们也不是第一批听雷的人。在很早以前，就有人进行了听雷，就在这儿，就在这个仓库里。但是十一仓实在太复杂了，还需要一个计划。关键词是魂瓶陆沉。你不能多给我看点吗？以你的速度，很快就能看到下一段奖励。我为什么要跟你玩这个游戏？我的时间不多了，我需要更有效率的方法。当年胁迫你三叔的人，也许他们就在你的附近，我不得不小心一点。而且，如果你连我都见不到，那你不用再调查这件事情了。你回来啦？你知道红豆是什么意思吗？什么意思？小白，你奶茶一会儿再喝，我有事情要问你。你听说过陆晨这个人吗？唉，你别这么着急呀。我不知道大计划是什么，但他们的行为已经破坏了十一仓的规则。一起查吧，偶像。进来。哟，吴邪，来来来来来，坐，坐。恭喜恭喜恭喜，你果然顺利的找到了真相。坐。哎呀，查这种事情啊，意料之中的事儿。你可是十一仓第一个连培训都没完成就获得升职的人。我现在关心的是啊，通过之后有什么奖励啊？我正式通知你，荣升 L4仓员。从此以后，十一仓比你级别低的仓员全都由你安排，而且你还有外出探亲权。十一仓，你出入自由。出入自由。那按照我们之前的约定，子仓里所有的货物都归我所有。Of course， 当然是指断档的货物。我还真是越来越喜欢十一仓了呀。不过呢，丑话可说在前头啊。
11仓赏罚分明，你做得好，奖励全是你的。可是，如果哪一天在你的职责范围之内出了问题，后果可由你负全责。吴邪，你可要好好干。哎呀，丁主管，你放心，我从来不会让别人失望。那是当然。走了，慢走啊。没坏规矩跑什么呀？像你这样的人呀，就应该在家里让父母养着。你说你来我们这儿啊，什么也学不会，马货学不会，规矩学不会，这让我们当前辈的有点办事不力。扶我称200。你看我干嘛呀？再看400。老于啊，我现在也就是年纪大了。我再年轻几岁啊，我一定陪你玩玩。这小子威胁我！笑什么笑？我很严肃，对吧？我说一看你啊，就知道你这个人呀，太自卑了，缺乏安全感。在11仓外边没少被人欺负吧？要不然干嘛每天用那么幼稚的手段去欺负别人呀？啊！你不要那么不要脸，都这么大人了，是不是？吴邪。我一直认为你是个很聪明的人，你这么说话我很不爽的。现在爽不爽？爽不爽？不是，吴邪，你想不想干了？想不想干什么？我，给我打！哎，这怎么办呀？啊？你说你混那么长时间，怎么等级还这么低啊？智商决定命运啊！你说这弄的这，以后日子不好过呀？啊？不是你，哎呀，跟你开玩笑呢。我是那种小气的人吗？是吧？刚打你那一拳啊，以前的旧账一笔勾销了。来，交个朋友。努力工作啊！努力工作，都努力工作啊！来这边。好。哎，对了，我觉得你有点太胖了，不利于工作，该减减肥，是吧？400个俯卧撑，你们都帮我数着数啊，来吧，数，开始吧。加油！我减肥。1、2、3。偷懒是吧？说话不好用是吧？做呀！我有在做呀。
上次给你那货，我弄死没有？你先把那卖了，你能不要想着一夜暴富是吧？一会儿再说啊。你怎么出来了？你跟我说一声啊，我接你去啊。我升官了，我跟你说啊，我现在可以自由的出入11层。这么沉啊这个？吃什么呢？你自己吃啊。没吃饭呢？没。哎，来盘4，别。哎，这什么？有货呀？怎么给我带的11仓土特产啊？老给我惊喜啊！哎呦！你慢点啊，别给我菜了。这还挺难出来的啊，宝贝儿，你就给我出来吧。哎呦，我跟你说，我一听这声儿，这东西就不一般，叫贵声，你知道吧？哎呦，你身体怎么样啊？还需要。哎呀，这11仓里的啊，贼不走空啊！什么叫贼不走空啊？我自己靠本事赚来的。我跟你说啊，就这7盒，最少就得值20万。哎呀，告别方便面的日子吧，啊，对。手把劲儿，在那看一下，这橙子没得挑的。这得挑不？你看这橙子多好炒的，200块钱拿走。满清交易没格，你买到那讲大料，一口价5万。有一次我看是团腰的，要见过你。你那价连养老保险都买不了，不识货你这个人。太贵了吧？一会儿我交货啊，191交货。哎，你这个皮条这个。对，您再给我哎，干嘛呢？跑，挺好。啊，我干嘛呢？没，胖爷，我是给你送交货来啊。你看，哎呦喂，怎么样？轻描中期的啊，不多见啊，让你小子赶上了，20万拿走。不能收，真的不能收，胖爷。什么意思啊？二爷说了，你跟小三爷的东西一概不收，连过眼瘾都不行。拿着！哎，别，收我也得收，不收也得收。哎，别，拿着！我没说你要不要，就是把你摊儿砸了，信吗？哎呦，胖爷，你别难为我呀，我也是听命办事儿。而且二叔还说了，你要是还混的话，我们就打电话报警。哎，这个东西有意思。派出所电话都给我们留了。真的。对，你看，真的。行啊，拿警察叔叔吓唬我啊！哎呀，舒服。再用点力啊！哎呀，对不起，没事吧？是烫着你了吧？想烫死我呀你！哎呀，老板，对不起，我真不是故意的。你们这家是黑店！哎呀，老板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别投诉我啊！我娘俩就指着这家店过活了啊！老板，求求你了，来，我给你赔钱，谁要你破钱呀？我必须告你！老板，求求你了，千万别告啊！走开吧！小梅，撞到你了是吧？来，坐在这儿，让妈妈看看，出血了。疼不疼？没事。就是他，我跟你说，就是他给我弄的。你快给我赔评理！哎呀，他女儿有怪病，很难治的，他可能是累的。他女儿有怪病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我是来洗头的，你看这给我烫的。哎呀，好了，让他给你赔钱，
这事儿就算了。行，哎，喂，天真，东西卖不出去啊，它就是一块废木头啊！我把它拿到市场上来，连敢看一眼的人都没有。我本来也没抱多大希望，我就不说脏话了，你二叔把咱们的路全他妈给堵了。你下边打算怎么办啊？我在11仓有个重大发现，三叔好像在这里待了很长一段时间，而且这几个鬼国之间可能有千丝万缕的联系。那个猎头答应我，等查清楚11仓的几个鬼后，就把三叔为什么来11仓和被胁迫的真相告诉我。你最近怎么样？我这正烦着呢。你说怎么飘飘对我没反应呢？而且小梅那天跟我说了特别奇怪的话，是不是飘飘让她暗示我什么呀？暗示你？她说的什么呀？小丫头说我得什么脱离环境什么的。胖子，你有没有想过，真的就退休啊？或者说就别管我了，过你自己的小日子去？那哪行啊！我不管你，你能活几个月啊？小丫头说的对，你应该过正常人的生活，你该离开这个环境。我就卖个货，怎么就不正常了？我说让你离开我。你说什么呢？给我滚蛋啊！胖子，我跟你说，你更年期了吧你，小天真，挂。飘，他们家今天不营业。我怎么没锁门啊？小梅今天又晕倒了，好像是病情恶化了。喧哗世界的外面，飞扬沙满天，谁在路的终点等我？寻找呼唤的声线，一路上陌生的语言，往事埋下纪念，蓦然出现。牵绊着扶着我，顷刻大雨滂沱，那些曾存在的，藏在深海错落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，消失在世界以前最后的呐喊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。是谁说天真有错？夜空里星辰无限，静谧而耀眼，谁在同个地点仰望？惊雷回荡在荒原，重复着昨日的画面，临别一句誓言变成失恋，回忆起伏荡落，像灿烂的花火，对未解的